他给张培丽送礼啊，这是有过啊，这是他当着面跟我讲，我都讲了多少次，从办公室出来放下电话跟我讲，哎，海东，我刚才刚跟阿姨会了一个亿，我说谁呀？张培丽，温的老婆吗？温总理的老婆啊，这就是在大连，在他的办公室，我们俩在聊天啊。菲菲，我讲的每一个字儿、每一个人物、每一个时间、每一个东西，都是可以查的。你问李铁、问这个小燕儿、问吴承英、问，当然徐明都问不着了，对吧？他的死，这就在咸宁监狱。我告诉大家啊，是在湖北的咸宁监狱。对啊，还有几个月就出狱了，啊，马上就最后就是告诉你心脏病。他的监狱长，咸宁的监狱长，我们一块吃饭的时候，最后就跟我讲了一句，说海东，我是优秀的共产党员，对吧？我说你是什么的心脏病啊？那胡说八道。哈，他告诉我是，啊，什么家属都，就是中纪委都批评我们啦，为什么不让家属尸检啊？我们说家属不让尸检，那也不行，你们要主动给人尸检。菲菲，这就是共产党，啊，这就是你能真正了解事实真相的时候，包括我今天讲的所有的郑英燕、徐明他们的从头到尾，他们怎么走到的今天，啊，包括戴永革他们，包括怎么能认识了曾江，怎么能在，其实你们看见的并不是真正的哦，他们光鲜亮丽，他们牛逼哄哄，他们趾高气扬的不是，他们都是卑微懦弱、胆小、卑躬屈膝，是吧？徐明，你想想，他比我小一岁，他71年，没天有天了。扎针儿，他拿出针来我的，为什么？糖尿病，他必须打胰岛素，隔一段时间就要往自己肚子上扎一针，他是肝坏死没死，算他命大。你想想，20多岁、30岁的年龄就肝坏死了，那徐明喝酒白酒就是一斤斤的喝啊，他最早是挖土石方的，啊，完了最后起家做了拾得素钢门窗，利用了一个韩国人，是吧？慢慢的，是吧？套银行贷款，啊，一个赛德龙热水器啊，你们听都没听说过热水器。就有7个亿的贷款，啊，他最早都开始农行，啊，这些东西都是普通老百姓无法你能真实的能去看到的，没有人相信七哥爆料革命，我们新中国联合网讲的事情，因为你们从来没有跟他们接触过，从来没有想到这个世界真的会这么的黑暗，啊，你们以为我们是在编，我们是在危言耸听。啊，其实不是的。你看我讲到的这些事情的话，那如果不是事实，有的这些别的佐证，没人说华东，你这就是嫉妒人徐明是吧？啊，小燕会喜欢你们踢足球的，徐明多有钱啊，对吧？戴永革多有钱啊，是吧？这个王健林多有钱，他们怎么会喜欢你们踢足球的呢？对吧？其实小燕不是的，真正的在当官的人的眼里面的，真正有一技之长的。尤其是还职业化以后，我们慢慢在市场上再得到认可的、有能力的这些啊，真正的这些共产党当官的人，都是高看我们这些人一眼。我们随便去，是吧？敲敲门进去跟他们。那曾庆怀跟我们一块吃饭的时候，在大连富丽华的时候，当时拿起电话来给薄熙来打电话啊，我跟海东在吃饭啊什么的，因为应该当时啊是从 A3 联赛打完，他是在日本 A3 联赛看见我们的比赛。他都跟着去啊，他有些比赛他都跟着看啊，他包喜括在欢。工体的比赛啊，他就是喜欢，也是大球迷啊，真正的喜欢足球的啊，包括习近平，他都自己踢，